化疗开始到结束，我都在睡觉，然后回来的时候又在睡觉，因为一直是处于不舒服的状态。对着镜头诉说化疗的苦，台湾拳击女王陈念行2019年确定罹患淋巴癌，这对当时全力备战东京奥运的她来讲，无疑是个最大打击。那这礼拜第八次，然后医生说还有两次。陈念行说，虽然自己天性乐观，但是再也找不到任何的开心理由。抗癌时期掉发很明显，曾经偷用增发纤维粉，想让头发看起来茂密一点，后期头发一块一块掉，去定制假发。另外，他也对食物反感，看到食物会直接吐出来，常常把自己锁在房间里，三餐只吃白吐司度过。他一度不想治疗，想先拼奥运。离癌之后，他停训一年，没想到因为疫情，冬奥也延期一年。我觉得这是一个给我很好的挑战啊，去调适自己的心情啊，然后去重新的准备自己。准备迎战奥运，这么努力的陈念行，上天自然也不会亏待他。2020年底，陈念行身上的癌细胞已经全数消失，只要定期回诊追踪即可。B 细胞这一类的病人，机会存这个七成以上啊，疾病就控制下来。可是呢 ，T 细胞、杀手细胞这一类的啊，反而呢，事实上呢，有机会控制下来低于三成。不过拳击女王不只经历这些，童年时期的陈念行因为原住民身份受到排挤，更曾因为投师被学校禁止去上课。国中时期她被柯文明教练发掘，只身搬到新竹加入拳击队，没想到这又是另外一轮排挤的开始。没有基础的陈念行只有挨打的份。她不是没有哭过，不过她想要赢，想要被看得起，勤奋苦练终于有结果，三度扣关奥运，巴黎奥运确定会夺牌，脸上也再度重现自信光彩。TVBS新闻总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